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今天我们进入到传道书第五章了，从第一节看到十七节，有十几节的经文呢。不过呢，它分成三个重要的主题，让我们来先看第一个段落。这里说，你到上帝的殿要谨慎脚步，因为近前听胜过愚昧人献祭，他们本不知道所做的是恶。你在上帝面前不可冒失开口，也不可心急发言，因为上帝在天上，你在地下，所以你的言语要寡少。接下去呢，下面就讲到人在上帝面前应该怎么样的谨慎自己的言语和行为。那么到了第七节，这一个主题再次出现，多梦和多言，其中多有虚幻，你只要敬畏上帝。讲到这里，敬畏上帝的主题再次出现了。还记得我们前面那几集所探讨的主题吗？传道者告诉我们，日光之下真的好多东西都没有永恒性，于是我们要敬畏上帝，于是我们就因着敬畏他而欢喜快乐地领受他给我们人生的安排，就是传道书所谓的我们的份。当我们有这个敬畏上帝的态度，而发展出来接受上帝奇妙的安排的时候，我们看同样的人生会有不一样的观点了。那么这个不一样的观点是根源于敬畏上帝这一个心灵的转变而来的。那这段经文呢，给我们看见敬畏上帝的主题再次出现。在这个主题之下呢，后面两段经文给我们继续来思考真实人生的各方各面。让我读出下面的经文，第八节开始，你若在一省之中见穷人受欺压，并夺去公义公平的事，不要因此诧异，因有一位高过居高位的监察，在他们以上还有更高的。况且地的益处归众人，就是君王也受田地的供应。这里呢讲到一个人间的管理制度了，是吗？这个管理制度有阶层的，那么被管理者有时候被欺压，你不要诧异，意思就是你不必惊奇啊。为什么不用惊奇呢？因为在日光之下这样的事会发生，只不过我们必须记住，在敬畏上帝的这个大前提之下，地上有层层的权位，但是有一位最高的权位者，当然就是这位配得我们敬畏的上帝啦，而他是高高在上，管理一切。地上有君王，但是君王并不是至高者，而君王本身也要接受田地的供应，意思就是他也是有限的。假如我们能够体会这一点的话呢，那么在有限的统管系统之下，我们用敬畏上帝的态度，那我们就更有超越现在不公义的那种心境和能力了。既然这位上帝是我们配得敬畏的，他给我们的人生一定给我们应该有的份。接下去最后一个段落又有一个很有趣的主题出现，让我们也看看经文。贪那银子的不应得银子之足，贪那丰富的也不应得利益之足，这也是虚空。货物增添，吃的人也增添，物主得什么益处呢？不过眼看而已。劳碌的人不拘吃多吃少，睡得香甜，富足人的丰满却不容他睡觉。好了，这个经文继续下去就是描写在现实生活之中呢，有的人赚得多，有的人赚得少，但是赚得多赚得少这个只是表面的现象，我们人到底能掌握多少才是最重要的。赚得多用得多，那你掌握的还是少啊，
所以传道者看清楚了这个人生真相，他说这样忙忙碌碌最后其实也是虚空。然后他说劳碌者不拘是赚多赚少，在劳碌生活之中晚上睡得很好。相反呢、这些有钱人呢、赚了很多，但是晚上很可能睡不着。那么到底哪一位更好呢？这就是智慧文学所探讨的了。那传道者在这个段落里面再一次唤醒所有的读者，包括你跟我，在真实的这种生活态势和人生对待之中，不管我们处在丰富的那一端还是劳碌的那一端，最重要的是心存敬畏上帝的灵命态度，于是我们就能够更容易接纳上帝所给我们的份了。愿主帮助我们用这样的心情过一个接纳上帝给我们的份的一天，充满喜乐的一天。愿神祝福你平安。